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子墨。很多中老年人到了秋冬季节，皮肤就会特别干燥，甚至有裂口，甚至还有很多人常年咳嗽，总是不好。这些老毛病，有些人已经有很多年了。如果你们身边的家人也有这样的情况，可以关注一下，了解今天咱们讲的食疗方，安全又不伤身体。我讲一个这类的医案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有一位朋友开始说，他家里的老人皮肤不好，到了秋季小腿特别干燥，纹路看起来跟蛇皮很像。同时他婆婆的手跟脚后跟到了秋冬季节就开始有裂口，皮肤又硬，而且晚上睡觉还会咳嗽，干咳的那种。这种现象已经有很多年了，咳得太严重就找医生开点药，但是一直断断续续的。在中医里面，皮毛是这个肺负责的，肺阴充足，皮毛自然也就会滋润有光泽。再加上我们这个呼吸呢，也是肺负责的。秋天在五脏里面代表肺，当肺气虚的时候，最常见的表现就是皮肤干燥、瘙痒、干裂，特别是秋冬季节。有些人还会出现着呼吸急促、哮喘、有气无力等表现。最后让这位朋友用了一个食疗方，每天早上坚持一个水泼蛋。刚开始她婆婆不怎么重视，后面隐约的有些效果，吃了2个多月，正好到现在秋天，这个手脚也没有出现干裂，后面也一直没有出现咳嗽，最后一直让她婆婆坚持吃100天就可以了。这个我前面讲过，方法呢也很简单，就是把这个水烧开以后转小火，打一个鸡蛋进去，记得保持这个鸡蛋的形状，等蛋白凝固，这个蛋黄还是稀的，再根据你的这个口味加盐或者是加糖，就可以捞出来吃了。我来讲一讲它的药性。鸡蛋白和蛋黄，一是可以入肺经，滋养肺阴；二是可以入脾胃，补养脾经。脾胃在五行里面为土，肺为金，脾土生肺经。中医里一直有这个子虚则补其母的说法，这里用鸡蛋黄补脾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只要是肺气虚或者是肺阴虚引起的各种病症，尤其是慢性病，都可以用水泼蛋的食疗方法，长期坚持服用，一定能看到效果。这里肺主皮毛，肺阴充足了，皮肤自然就会滋润有光泽，也不会出现这个咳嗽和皮肤干燥、脚跟开裂的情况了。今天我就讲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讲的不错呢，也可以关注、转发、收藏一下，让健康与我伴你同行。